接下来我们看第二个要素，关于风险评估。这个要素的内容从考试来看，涉及的概率呢相对要低一些。同时我们在第五章我们也学过一些风险管理的相关知识，这二者呢在很多方面是相通的，所以对于风险评估这个要素内容的学习，我们建议大家可以把它稍微下调一个层面，我们做适当的了解就可以了。那我们先看看 COSO 委员会关于风险评估它的基本的阐述。首先呢告诉我们什么叫风险评估。所谓风险评估就是指识别分析相关风险以实现既定目标，从而形成风险管理的基础，非常简单一个定义。那了解完之后，接下来呢按照 COSO 委员会的观点，风险评估这个要素我们要想有效的把它贯彻落实下去，那必须坚持如下几个原则。这几个原则的原文我们建议大家还要适当读几遍，其中呢个别原则的措辞当中它的关键线索是什么，要求大家要听懂，我在这呢会给你揭示出来。第一个原则强调企业要制定足够清晰的目标，以便识别和评估有关目标所涉及的风险。这句话看起来非常的简单，但是背后蕴含的线索在座的各位不知道能不能把它咂摸出来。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意思就是说当我们企业开展风险评估的时候，记住有一个前提，什么前提呢？你必须先制定清晰的目标。只有把目标我们制定下来了，我们才可能根据目标的具体内容去评估与该目标有关的风险。换句话来讲，目标不一样，那我们评估的风险也会发生变化。所以这个前后逻辑关系要把它梳理清楚，这第一个原则。然后第二个原则呢，强调企业要从整个企业的角度来识别实现目标所涉及的风险，分析风险，并据此决定应如何管理这些风险。这个呢看起来也非常简单，大家就掌握一个关键词就可以了。哪个词呢？就是当我们去对风险做评估的时候，记住要站在整个企业这个层面我们去开展风险评估，所以关键词是整个企业，这第二个原则。然后接着呢第三个原则，企业在评估影响目标实现的风险时要考虑潜在的舞弊行为。那关键词呢就是潜在的舞弊行为，这个呢是 COSO 委员会特别特别重视的一个方面的问题，就是舞弊它非常重视。然后接着第四，强调企业识别并评估可能会对内部控制系统产生重大的影响的变更。那这个呢就不再多强调了，大家就把这句话呢把它看到这就可以。那么这就是 COSO 委员会关于风险评估这个要素它总体的原则性的要求。那接下来我们再看看我们国家内控基本规范对于风险评估它所提出的具体的规定。这里边呢也是一条条简单梳理一下。第一条呢是一个很泛泛的说法，没有什么要求大家展开去理解去掌握的东西，所以我们把它读一遍，掌握的基本的线索就可以了。强调根据设定的控制目标，全面系统持续的搜集相关信息，结合实际情况及时进行风险评估。那读完之后呢，你告诉我如果让你读完，你分析出什么具体线索没有？这里边有这么几个线索。第一，你看到首先呢还是要制定相关的目标，根据制定的目标我们才可以做风险评估，这个呢跟刚才讲 COSO 委员会的原则是完全一致的，这第一个线索。然后第二个线索呢就是告诉我们，我们根据制定出来的目标要干什么呢？要去搜集相关信息，并在信息搜集的基础之上我们开展进行风险评估。那你想这个思路在我们第五章我们是不是学过？我们第五章呢第三节我们讲风险管理的基本流程五大步骤，第一个步骤不就是搜集风险管理初始信息，第二个步骤就是进行风险评估，所以这个呢是完全相通的内容。这就是我们第一条，把它过掉。然后接着看第二条，强调呢企业开展风险评估应当准确识别与实现控制目标相关的内部风险和外部风险。我们到这呢先停下来，这就是要求你掌握的第二个规定当中的第一个关键线索，就是当我们开展风险评估的时候，记住这个风险或者说我们评估的对象既包括内部风险也包括外部风险，这两个呢要同时都有，我们不能只强调评估内部风险，也不能只强调评估外部风险。这个思路相信大家也很容易掌握，而且呢这个说法也和我们第五章风险管理是保持一致的，因为我们第五章风险管理是不是把风险的种类就分成内部风险和外部风险两大类，很容易把它对应起来。然后再往下看，确定相应的风险承受度，那这个词呢就不用多解释了，我们第五章解释过的。然后下边呢把它简单说了一下，接下来包括整体风险承受能力和业务层面的可接受风险水平。那下边这个呢就请大家要记住了，意思就是说当我们做风险评估的时候，我们一定要确定自己的风险承受度，没错吧？但是呢确定风险承受度的时候，
这个承受度应该从两个层面把它确定下来。第一个层面就是整体的风险承受能力，而这个所谓整体指谁？指的是整个企业的风险承受能力。在这个基础上呢，第二层面还要确定业务层面的我们的风险承受度，因为对一个企业来讲，它可能同时经营多种不同的业务，那面对不同业务的时候，我们风险承受能力是不太一样的。举个例子，比如说我这个企业，我们既做手机业务，又做呢房地产业务，我们又做所谓的 IT 业务，那你想面对这三个不同业务的时候，我们企业风险承受能力可能会不太完全一样。所以我们先确定整体的风险承受度，接着还要针对每一个不同的业务来分别确定它各自的风险承受能力或风险承受度。这个思路呢，把它梳理清楚这就可以了啊。那么这是我们谈到第二条规定，然后接着第三条规定呢，文字虽然很长，但是呢我们在这就不展开了，大家如果有时间就把它简单的梳理一下。它的思路非常简单，当我们做风险评估的时候，我们要关注两大类风险，一个是内部风险，一个是外部风险。所以第三条就告诉我们，如果我们要想有效识别内部风险，那我们应该关注哪些因素？那这里边就列出很多企业内部的一些相关领域的具体信息，那么大家自己把它看看就可以了。那相应的第四条呢，是告诉我们当我们需要去识别外部风险的时候，关键词那我们应该关注哪些信息。那这些呢都是外部环境所列举的一些具体的组成部分，包括什么宏观的经济啊、政治啊、法律啊等等等等。那这个大家也是有时间就把它简单看一下这就可以了。那么这是我们第三条和第四条。那接下来呢，第五条规定强调应当采用定性与定量相结合的方法，按照风险发生的可能性及其影响程度等，对识别的风险进行分析和排序，确定关注重点和优先控制的风险。那我想这句话如果大家对第五章学得很到位的话，你应该是非常熟悉的，因为这个规定跟我们第五章我们讲过的内容是完全一样的。那请在座的帮我回忆一下，我们在第五章什么地方我们涉及过这些相关的说法，能想起来不能？就是在第五章第三节，我们讲风险管理基本流程，其中第二个步骤进行风险评估的时候，我们梳理过这种细节线索。当我们做风险评估的时候，第一，我们也得采用定性和定量相结合的方法，我们不能只定性也不能只定量，非常简单吧。然后接着第二个，当我们完成风险评估之后，我们会得到风险评估的两大指标。哪两大指标？请在座的各位迅速作答，能想起来不呢？两个指标，第一是每种风险它发生的可能性大小，第二呢是它一旦发生它可能造成的影响程度，两大指标就出来了，对不对？那我们就再问大家，我们得到相关的指标之后，我们要画一个什么图？我们要画的是风险坐标图，也叫风险评估系图。画出这个风险坐标图之后，就可以根据你这个企业评估出来的各种类型的风险在坐标图上的位置，我们接着可以确定什么？就可以确定呢他们的排序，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初步确定风险管理的优先顺序，还记得吧？那我们下边呢，是不是以前第五章我们画过这样一个风险坐标图？如果按照教材画的最简单的图，不就是分成一个十字形吗？在这过程当中，这就是优先排第一位的重点关注风险，然后依次往下排，我们按照这个逻辑去走，这个还记得不？这个思路，所以这个大家把它理解到这就可以了，这是第五条规定。然后接着第六条强调应当根据风险分析的结果，结合风险承受度，权衡风险跟收益，确定风险应对策略。那这个呢没什么解释的，这个大家把字面稍微看看这就可以了。但是下边这段话请大家呢要稍微关注一下，这段话呢有一个特殊的要求。什么特殊要求？强调应当合理分析，准确掌握董事、经理及其他高级管理人员以及呢关键岗位员工的风险偏好。这个呢请大家要着重关注一下。那么大家再去思考，为什么我们特别强调董事、经理、高管以及呢关键岗位员工的风险偏好，为什么特别强调这个呢？就是因为这些人他们有可能需要做出重大的决策，如果呢他们在做决策的时候完全按照自己的风险偏好来做决策，那就有可能其中某一个董事或某一个经理或某一个关键岗位的操作员工，他愿意承担更多的风险，他喜欢冒险，那么就有可能呢会违反公司章程或公司内部规章制度的规定来做出风险性很大的决策或者是指令。那么这种决策一旦失误，就可能会导致整个企业干什么？出现重大的损失。这方面呢在我们现实当中例子特别特别的多特别多。我记得呢有前几年曾经有一本书叫什么书呢？叫
我是如何弄垮巴黎银行的，是一个时髦书，当时不知道在座有没有看过的。这本书呢，其实就是告诉我们一家公司它发生的事情。什么事情呢？就是巴黎银行是一个老字号的百年的老银行，但这个银行呢，很短时间就宣布破产了。为什么？就是因为银行内部一个我们做所谓的衍生品交易的操作人员，他就是个关键岗位的员工，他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呢，他就有赌，愿意赌，然后呢，有这种所谓的冒风险的这种精神，他就违规做出相关的指令，这种指令呢是错误的，结果导致巴黎银行亏损严重，最后宣布破产了。所以说呢，你看到当我们做风险评估相关工作的时候，一定要重点掌握这些人他的风险偏好，防止呢这些人由于他风险偏好的影响而做出什么错误的决策，给企业带来重大损失。这个思路是非常简单的。那么这是讲到我们整个第六条，然后接下来呢，第七条和第八条规定没什么特别强调的，那么大家自己呢就把它稍微读一读这就可以了，那我在这呢就不再去过分强调了。那这是强调这两条，这两条结束之后呢，我们就相当于把第二个要素有关风险评估的所有内容就把它快速过了一遍，所以看到我们过的是非常快，因为它比较简单，不需要大家过分的去展开，所以大家再适当巩固一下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内控的第三个要素，我们叫控制活动。这个要素呢，我们请大家要把它重视起来，因为这是一个可考性很强的要素，它的很多内容既可以放在选择题来考，也可以完全放在主观题来考，所以对于这个要素呢，我们请大家一定要加强理解，加强掌握。那首先我们还是看一看 COSOL 委员会对于控制它整体的一个解释。那我记得在第一节讲解的时候呢，我就曾提到过，控制活动跟风险评估这两个要素是密切相关的。我们企业在经营当中会面对风险，所以首先加强风险评估，在风险评估得到相关结果的基础之上，我们要采取必要的控制活动或控制措施，能够把这种风险所造成的影响控制到我们企业能够承受的范围之内。这就是这两个要素它二者的关系，把它知道一下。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一看 COSOL 委员会对于控制活动所做的解释。它这样来说，控制活动是指那些有助于管理层决策顺序顺利实施的政策和程序，非常简单吧。具体包括清楚啊，控制行为呢体现在整个企业的不同层次和不同的部门当中。那也就是说，在整个企业内部，不管你是哪个管理级别，你都必须制定采取相应的控制措施。不管你是哪个职能部门，财会部啊、营销部啊、生产部啊，你也都必须制定采取相关的具体的控制措施。所以说这就是讲这句话，把它看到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按照 COSOL 委员会的观点，控制活动在实务当中有哪些具体表现呢？包括所谓的批准呢、授权呢、查证啊、核对啊、复核、经营业绩、资产保护、职责分工等相关不同的活动。那对于这些词汇背后的含义是什么，那我们就没有必要去展开了，大家只需要呢从字面上大概有个印象就可以了。那么这是首先把 COSOL 委员会对于控制活动整个的解释把它强调了一下，强调完之后呢，接下来 COSOL 委员会对于这个要素也提出了一些原则性的要求。那我们把这个原则性要求也是简单梳理一下。第一个强调，企业选择并制定有助于将目标实现风险降低至可接受水平的控制活动。那这句话呢，其实就是告诉我们控制活动跟风险评估二者的关系非常清楚吧。然后第二个，企业用以支持目标实现的技术选择并制定一般控制措施。那也就是说，当我们企业选择某种生产技术、经营技术去实现我们相关目标的过程当中，我们就必须呢针对这个技术来选择制定一般的控制政策。说这个大家呢要把它梳理清楚。然后接着第三，企业通过政策和程序来部署控制活动。那这里边进一步给我们解释了什么叫政策呢？政策就是用来确定所期望的目标，而所谓的程序就是将政策付诸行动。那我觉得从考试角度来讲，什么叫政策，什么叫程序，我们就不用再去管它了。我们简单的解释，所谓的政策就是什么，就是我们企业通过控制活动要取得什么样的结果，这就是我们政策所决定的内容。政策确定完之后呢，我们要制定相关的程序。所谓的程序就是指具体的控制措施，通过这种程序控制措施的执行，能够帮助实现我们政策当中所明确下来的目标。说这个大家把这思路简单知道一下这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一看我们国家关于控制活动它所做的具体规定。那我建议大家重点复习我们国家关于控制活动的具体要求，这个呢要求你要加强理解。那首先第一条规定呢是一个总体的要求，这个总体要求呢不要求大家展开，我们简单看看就可以了。它这样来说，
企业应当结合风险评估结果，通过手工控制与自动控制、预防性控制与发现性控制相结合的方法。那么这些词汇呢，主要是告诉我们，当我们企业开展内部控制去制定控制措施的时候，这些呢是对控制活动它不同的分类。那就是说按照不同标准所做的分类，那第一个就把控制分成手工和自动，然后第二呢就把控制分成预防性和发现性，这就是不同的分类而已。但是呢我们在这不要求展开，不要求去理解它到底是什么意思。那接下来呢，运用相应的控制措施，将风险控制在可承受度之内。那么这是我们整个第一个总体的要求。那我刚才也讲过类似思路了。那接下来下边这段话，我们请大家把文字要有印象。这段话呢是总体告诉我们，从一般意义来讲，一个企业内部可以采取的控制措施包括哪几大种。我们请大家首先把名字要清楚的把它掌握到位。第一呢，就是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第二，授权审批；第三，会计系统控制；第四，财产保护；第五，预算；第六，运营分析控制；第七，就是绩效考评控制。总共是七大种控制措施。我们在这呢先把名字掌握到，接下来呢从第二条规定一直到第八条规定，就把这七种控制措施逐一做了相关的规定或讲解。所以接下来请大家按照剩下这几条，就接下来这几条了文字阐述，把这几种控制措施的内容要把它加强理解。那下边我们逐一来讲。第二条规定呢是给我们介绍第一个控制措施，叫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这个要求大家尤其要重视起来，因为从整个内控的体系来看的话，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被视为是内部控制的灵魂，它是最重要的一种控制措施。而我们考试呢也比较容易在这个点上我们出相关的分析题，案例分析题，所以这个内容要求大家要重点理解。教材呢给出一个相关的解释，这个解释呢我不再念了，我在这呢就按照我的理解给你简单解释一下什么叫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要想理解这种控制措施，首先大家应该先理解什么叫不相容职务。所谓的不相容职务，就是指这些职务如果由一个人同时担任，或由一个部门同时来担任，很大可能它会产生舞弊，那就会给企业造成损失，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就必须规定这些职务必须由不同的人或不同的部门分别来担任，这叫不相容职务。那我们可以理解一下，如果这些职务我们规定由不同的人或不同部门分别担任，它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说通过这种分离可以使得他们彼此间能够相互的监督，相互的制约。这就是强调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它背后整体的思路，这个大家呢要把它理解到位就可以了。那理解完之后呢，你要记住我们企业内部呢有很多不同的领域，有很多不同业务流程，所以呢在这些不同的经营领域，在这些不同的业务流程当中，它所体现的不相容职务是有明显差别的。那接下来呢在我的讲义当中就给大家补充了一个资料，这个资料呢就是在前些年我们国家曾经先后颁布的一些文件，这个文件当中呢就针对一个企业内部一些主要的领域，主要的业务流程应该注意哪些不相容岗位提出了明确的规定。那我把它补充进来了，补充人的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请在座的各位如果时间允许的话你把它稍微读一读，因为我刚才说过不相容职务分离控制是最容易考案例分析的。我们在座各位呢应该有一部分学员以前从来没有接触过这个内容，没有这种实务经验，所以万一考到这种题目的话，他就可能很难觉得，就很难入手，很难做出准确的判断。那所以为了帮助这些学员呢掌握这个方面实务的东西，我就补充了这个资料。那如果你时间允许就把它看一看，当然你说我不想看我没有兴趣，你就把它放掉就完事儿了。那我在这呢就举了几个典型的例子，我们把它感受一下就可以。第一个例子举哪个呢？就是在会计岗位设置当中我们比较常见的不相容职务，这个呢是最容易考试的，包括哪些呢？第一，特别强调出纳。出纳跟谁要分开呢？跟收入支出费用的核算，这个呢必须要分开。此外呢还包括跟债务债权的核算也要分开，还包括呢跟稽核职务和会计档案的保管，这些呢都必须要把它分开。所以这是强调关于出纳一个很明确的规定。然后接着第二呢，会计核算职务与相应的稽核检查，这个呢也必须要分开，也就是说核算和检查这两个要分开。然后接着第三，总分类账的登记职务与相关明细分类账的登记职务，这个呢也要分开。也就是说如果你负责登总分类账，你就不能再去负责登相关的明细分类账，
这个呢要把它分开，这样的话呢就可以防止什么，哎，一个人如果同时负责明细账和总分类账，他可能产生的舞弊，他会造假，这条第三。然后第四呢，开展电算会计电算化的企业，电算化会计岗位中的软件操作职务、审核记账职务、电算审计职务、档案保管职务等都是互不相容的，会有把它分开，这个标这个稍微涉及概率会低一些。然后接着下边呢，我们货币资金业务当中也有很多明确的规定，比如第一条，钱账要分管，那简单的讲，管钱的跟管账的要分开。那么具体包括哪些呢？特别强调出纳是专职负责货币资金的收支业务，也就是说出纳主要是负责管钱。在这里边呢，除了现金和银行存款日记账之外，这个出纳呢就不应该再去负责记账，就是说总账啊、债权债务这种明细账，出纳是不应该负责的，很清楚吧？然后接着呢，强调出纳也不负责汇总总记账凭证，不抄记各种往来结算账户的记账单，这都是跟出纳没有关系的。所以看到这里边规定很明确。然后接下一个强调，除了出纳之外，其他任何人，包括会计人员、单位领导、各种业务人员等，均不得办理货币资金收支业务，包括呢收付现金和接收、开出银行支票，这都是出纳要干的活，所以要把它分开。然后比如下边还有例子，出纳跟核对职务要分离，什么意思？下边解释了，库存现金要由专人定期或不定期的进行盘点。那你说你出纳是负责日常的现金管理，但是呢我们对相关库存现金做整个盘点的时候，或所谓核对的时候，这个不应该由出纳来做了，应该是由专人来做。那这样的话呢，就防止出纳一个人既管又查，那容易出现舞弊行为。那还包括呢，银行存款应指定专人及时对账，这个跟出纳也没有关系了。每月收受银行对账单，编制银行存款余额调节表，应当由出纳管理现金账和银行存款账以外的人员来负责。那如果简单的总结，就是出纳他不应该去负责什么收受银行对账单、编制银行存款余额调节表，这就是我们明文规定要不相容、要分离的地方。但是我们在座的学员呢，有的人可能有这种实务经验，可能在你的公司里边，可能确实实务当中，有的公司就是出纳他跑银行，然后做这种相关的事务，对不对？但记住，这就是错的，因为它不符合规定，它没出事儿，那没什么说的。但是这里边存在很大的风险，它是有可能出事儿的。所以从整个制度规定来讲的话，这个是必须要把它分开的。那我在这呢，就捡了几个典型的点，把它介绍了一下。所以看到我们考试这个地方案例分析会非常的具体，所以我建议大家如果有可能，就把我讲义当中补充资料呢，我们把它适当的读一读，把这方面的知识呢，我们把它补一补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呢，我还整了第三条，是谁呢？支票的签发除有专用公章之外，还要有会计机构负责人或企业负责人的私章同时盖印才有效。同时规定，上述支票和印签章啊，不能够由出纳一人来保管。然后接着，一切付款均需得到恰当批准，即付款经办人和审批人应该分离。这都是比较常见的一些相关的规定。那我在这呢，就把这些比较有代表性的点，我们摘了一部分请大家看一看。所以看到从我们考试来讲的话，它如果出案例分析题会非常实务，会非常具体。如果在座各位呢以前从来没有这种知识储备的话，那做题可能会有一定困难。所以呢我就建议大家，如果时间允许，就把我们补充资料呢，我们把它适当看一看，我们把这方面知识呢把它补充上来，万一考到了，那我们就会有一个比较充分的准备把它应对下来。那我们到这儿呢，就把第一个所谓的控制措施不相容分离控制就把它梳理清楚了，请大家再去把它加强理解。那这个说完之后，接下来呢我们进入下一个控制措施学习，教材给我们讲授权审批控制。这个呢也请大家呢要关注它背后的含义。教材呢给出一个基本定义，什么叫授权审批控制呢？就是要求企业根据常规授权和特别授权的规定，明确各岗位办理业务和事项的权限范围、审批程序和相应责任。所以如果从理解角度来讲，去理解授权审批控制的时候，关键词呢是三个。哪三个呢？所谓授权审批控制，就是要明确我们企业内部每个部门每个岗位它的权限范围，它有什么权限，把它明确下来。然后呢还要明确它的审批程序，也就是说当做一个事情的时候，这个事情应该由谁来签字同意来审批，把这程序呢把它明确下来。那你想这个部门或这个职位或岗位它有相关权利了，是不是同时要承担什么？要承担相关的责任。我们强调权责一定要对等，
那么这就是叫授权审批，它本质的含义把它梳理清楚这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请大家关注这句话。因为按照定义当中呢，我们说过授权审批其实包含两种类型，一个呢叫常规授权，一个叫特别授权，对不对？所以接下来呢，下边就明确的告诉我们这两类授权它的一个总体规定。什么规定呢？应当编制常规授权的权限指引，规范特别授权的范围、权限、程序和责任，严格控制特别授权。换句话来讲，特别授权不能随便做，这个大家把这句话看到这就可以了。那了解完之后，接下来什么叫常规授权，什么叫特别授权，在我们的文件当中，在教材当中也做了进一步的解释，那么大家呢也是简单看看就可以了。所谓的常规授权就是指在日常经营管理活动当中按照既定的职责和程序进行的授权，而所谓的特别授权就是在特殊情况特定条件下所进行的授权。由于呢不同企业包括一个企业在不同的时期它的情况会不一样，所以说呢我们所讲的特别授权这个呢没有办法给出具体的规定或具体的例子，那这个要结合企业具体情况具体分析。但是常规授权我们企业呢会经常涉及到，而且考试如果涉及的话最容易考的也是常规授权。所以我在这呢给大家举一个常规授权的例子，你听一听呢有个感受就可以了。比如说在我们一般的企业当中都会有一个采购业务流程，对不对？那对于采购业务流程它所涉及的各个岗位，我们就可以制定出常规授权的整个权限。那我怎么说呢？比如说我这样来说，如果采购金额在1000块钱以下，那由这个业务员直接经办就可以了。如果采购金额在1000元到1万元，那这个采购业务员他没有权利了，怎么办呢？必须要经过采购经理的批准他才可以去采购。那接下来1万元到3万元的采购经理也没有权利批准了，那必须干什么呢？必须要交给财务总监来批准，能清楚了吧？然后接着如果在3万元以上，财务总监也没有权利批准了，必须报总经理来批准。那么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这里就告诉我们在采购这个流程当中我们所制定的常规授权，说得很清楚吧？是不是告诉我们不同的岗位它的审批权限是不一样的，整个的审批程序也告诉我们了，这就是讲到叫常规授权，把它理解一下就可以了。那理解完之后呢，请大家再思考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按照我刚才所讲那个例子，你去想一想我这个例子当中有没有不合理的地方。你思考一下，1000块钱以下业务员直接采购，1000到1万这是采购经理，1万到3万是财务总监，3万以上是总经理来批。如果按照我举这个例子，哪可能是不合理的？能分析出来吗？记住，在我讲这个例子当中，不合理的地方就在于3万元以上由总经理来审批，这是不合理的。为什么？因为你想，3万元以上，上边没有封顶，有可能我们这次采购金额会非常非常的大，比如说我一下采购了1亿的物资，那你告诉我在这种情况之下仍然由总经理一个人来审批，有没有可能引发总经理的舞弊？这是有可能的，他收受贿赂啊等等，这种是会发生的，对不对？所以说呢，结合刚才这个例子可能存的不合理，就请大家呢记住下边这句话，一定要掌握。总体要求是这样的，企业各级管理人员应当在授权范围内行使职权和承担责任。没什么说的啊，关键是下边这句话，对于重大的业务和事项应当呢实行集体决策审批或联签制度，任何个人不得单独进行决策或者是擅自改变集体决策的结果。这句话请大家一定要能够准确把它记住。那这句话当中呢关键词，第一，强调对于重大的业务和事项。但什么叫重大？我们文件当中呢不会给出明确的标准，这个道理很简单，因为实务当中不同企业它的业务性质不一样，它的规模大小不一样，它所开展的活动也不太完全一样，所以对于重大的界定不同企业标准是不一样的。那因此呢，从一个具体企业来讲，你这个企业内部首先要明确什么叫重大。那重大明确完之后呢，面对符合这个重大标准的相关业务啊相关事项啊，记住就不允许单个人做决策了，而必须要干什么？必须要集体决策，或者说呢叫联签制度。那么大家就把这两个词要准确把它记下来，那相应的后半句就很简单了，个人不得单独做决策，或者是呢个人不得单独推翻集体决策的结果。所以看到按照我刚才所举的例子，3万元以上由总经理来批，那你想采购金额如果符合重大这个界定了，还有总经理一个人来批，就不符合这个规定了吧。所以我们规定谁呢？应该有一个界限标准，所以大家把它梳理清楚这就可以了。
那么这是我们结合呢把整个授权审批的核心点就把它梳理清楚了。那梳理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控制措施，教材给我们讲叫会计系统控制。那这个呢文字非常的长，这个呢我就不再念了，这个大家自己来把它看一看就可以。那我简单解释一下什么叫会计系统控制呢，简单的解释，所谓会计系统控制就是要加强企业会计领域基础工作的建设。那这个会计领域基础工作包括哪些呢，就包括这些所谓的会计凭证、会计账簿、财务报告处理的程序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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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如果你知道我们要加强会计基础工作的建设，那目的是什么，目的呢就是能够确保我们企业在开展每项业务活动的时候，我们都能够对它进行真实的全面的客观的记录。这就是加强会计控制它主要的出发点。如果我们通过这种全面真实客观的记录掌握相关资料了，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万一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有据可查。说这个大家就把思路呢简单梳理清楚这就可以了。那么这叫会计系统控制，我们简单把它过掉。接下来呢我们看下一种控制措施，叫财产保护控制。这个控制措施它的执行其实呢主要就是通过必要的措施和活动的执行来确保企业财产的安全。这个思路是非常简单的。那接下来呢主要请大家记一下财产保护控制按照文件的规定有哪四大类主要的做法。那第一个是谁呢，就是财产记录。这个是比较好理解的，就是企业呢要能够把你这个企业所用的各种财产各种资产我们都把它摸清，然后呢把它编制成册，一一呢记录在案，这叫财产目录。如果呢我们有个很详细的财产记录，那就意味着我们对自己所持有的财产就非常清楚。那如果没有这种财产记录的话，我们整个的财产管理就是一塌糊涂，我们丢了可能也不知道。这个相信大家是很理解的。比如就拿我身边的一个例子，那我的生活当中呢我也会有我自己的财产，比如说我有我的衬衣啊，我的皮带啊，皮鞋。但你会发现在我们家庭生活当中呢我们一般都不会做这种财产记录，因此呢就可能会发生有些东西我找不着了，但是呢我根本意识不到，突然有一天发现了才知道它是我的东西。比如说我呢有一天就发现呢我爱人的弟弟他身上系了个皮带，这个皮带呢我看见非常的眼熟，我感觉总像是我的，但是我不好意思直接问他。后来有一次呢我就偷偷问了一下我爱人，我说那个皮带到底是谁的，我爱人呢就非常的不好意思，他说那是你的，我看你平时也不怎么戴，那我就给我弟弟了。那你看这里边体现出财产记录的重要性吧，我没有这个记录成册的东西，那我就不知道或者不太容易清楚这个财产到底在哪儿。这是个简单例子，会把它理解就可以了。然后接着第二做法叫什么呢，我们叫实物保管，也就是说通过必要的措施我们对财产的实物本身它的安全我们进行有效的保护。那有哪些常见做法呢，比如说我们很多企业在自己的办公楼里边我们会安装门禁系统，如果你不刷卡你是进不去的，那就是保护了里边财产的实物，对不对。然后呢还包括呢我们在办公区域我们安装摄像头，然后呢随时进行监控，这叫实物保管。还包括呢我们企业用那种保险箱来保管一些现金呢，保管一些贵重的财产呢，保管一些重要的文件呀等等等等，这些呢都属于实物保管常见的措施。然后接着第三大类呢我们叫定期盘点，这个我想不用多说了吧，很清楚。然后第四呢就是账实要核对，很清楚，就是账上记录的信息跟我们持有的盘点的实物信息要保持一致，如果账实不相符了那就说明一定是出问题了。那么这就是呢我们财产保护控制主要的四大类措施，这个大家把这个把握到位。那接下来下边呢用明确的规定应当严格限制未经授权的人员接触和处置企业相关的财产，那这个呢没什么解释的，把它看到就行了。那这是我们讲财产保护控制这个具体措施。这个说完之后接下来呢往下看第六个条呢给我们讲的是预算控制。那这个内容呢不需要大家过分的展开，我们简单理解就可以了。所谓的预算控制说白了讲就是要加强全面预算管理，通过加强全面预算管理来有效实施控制。但是通过预算管理它怎么可能会加强控制呢，这个道理呢我稍微解释一下你听懂就可以了。因为我们知道如果要开展全面预算管理，是不是我们首先要编制预算，编制完预算之后呢我们把预算执行下去，那你发现在执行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会有实际执行的结果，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实际执行结果跟我们编制预算我们去对比，看一看二者有没有偏差，如果有偏差背后的原因是什么，那你想在这个分析的过程当中不就实现控制的目的了吗，这叫预算控制它背后的含义，把它理解就行了。
然后接下来看下一种控制措施，叫运营分析控制。什么叫运营分析控制呢？教材这些文字也不用过分的去看，也是简单理解它思路就可以。所谓的运营分析控制，就是指要用一定的统计分析方法或模型。就像文件所讲的，包括什么呢？包括什么因素分析法、对比分析法、趋势分析法等等等等。用这些不同的分析方法，我们在对企业相关的数据做分析。这个数据呢，就来自于企业经营的各个领域，包括生产啊、采购啊等等等等等。然后通过分析，就可以发现其中可能存在的缺陷或问题。然后呢，我们发现缺陷问题之后，我们把它加以改进就可以了。那么这叫运营分析控制。所以看到我们只是简单理解，不需要展开。然后接着就到了最后一种控制措施，叫绩效考评控制。这个词大家应该也不陌生。那这里边所讲的绩效考评呢，第一，既包括对企业内部各个部门的绩效做考评，比如说你营销部我们做绩效考评，你采购部我们做绩效考评。除此之外呢，也包括对每个员工个体我们做绩效考评。那么通过绩效考评呢，也可以帮助企业实现相关的控制。那大家再去理解一下，怎么实现控制呢？很简单，因为我们企业每年运营的过程当中，首先呢都会给每个部门甚至每个员工我们去布置一定的任务，这就是你的目标。然后接着呢，我们通过绩效考评就可以清楚的知道这个部门或这个员工他实际完成了多少任务。把二者一对比，我就可以发现这个部门或任务或员工他是否达成了相关的目标或任务的要求。我们如果没有达成的话，就分析原因，这不就是体现了控制的思路在里边吗？那这就叫所谓的绩效考评控制，它背后的道理也是请大家以理解为主。原文的文字呢，你愿意看就看，不愿意看的就把它扔到一边去，这就完事了。那到这儿呢，我们就用这七条，把这七大种控制措施逐一的把它梳理清楚了。那么大家一定要加强理解。那从整个控制活动来讲，除了讲这七条控制措施之外，接下来呢还有一些细节规定，那就是第九条和第十条。那这两条呢，主要是请大家把原文稍微看看就可以了。其中呢，第九条是一个很泛泛的说法，这个呢我们不用过度关注它。它主要强调应当根据内控目标，结合风险应对策略，综合运用控制措施，对各种业务和事项实施有效控制。那这边注意到它的关键词是哪个呢？关键词是各种。换句话来讲，在企业内部开展运营的过程当中，你记住，每一种业务每一种事项都要加强控制，没有例外。所以大家把这个各种把它记住就可以了。然后接着最后一条关键文字就是第一句话，我们请大家把这句话呢要看到。看到的意思不让你背下来，而是什么呢？你看到这句话当中就知道它属于控制活动这个要素，这就可以了。这句话的关键词是什么？强调应当建立重大风险预警机制和突发事件应急处理机制。你只要看到这两个词，你也不用管它是什么含义，在你的脑海当中能够马上想到重大风险预警机制、突发事件应急处理机制都属于控制活动这个要素，我们就完全达到应试的要求了。说请大家呢就把这个把握到，这就可以了。这个呢剩下的文字我们就不再涉及。那我们到这儿呢就把控制活动这个要素它的核心内容就把它一个一个把它梳理清楚了。请大家对这个要素的内容，尤其是我们国家相关规定，要加强复习。